大家好，今天和大家探讨一个主题：投资交易如何思考。俗话说，人类一思考，上帝就发笑。但是我们不思考，我们的交易必然无法成功。不过，如果我们过度思考，思考没有重点，毫无逻辑，也会事倍功半，甚至焦虑。什么地方我们应该避免思考？什么地方应该思考？又怎么思考？今天就来和大家探讨一下，希望通过我的分享能够给大家一些启示，也许能找到更快的进入成功交易的方法。今天的话题我分为几个部分。首先，投资交易到底是艺术还是科学？解决这个谜团可以帮助我们解开玄之又玄的投资交易成功的方法迷思。海归交易之父如何思考？怀疑论的倡导者休谟说，明天不可知，那么我们该怎么办？科学的两大板块，昨天、今天、明天应该思考什么？如何思考今天的行情？不应该思考什么？投资交易到底是艺术还是科学？我曾经折腾过一个公司，是广告公司。广告公司没有赚钱，甚至可能亏本。我折腾了几年，最后关了，但收获了一些经验。比如那时看过的一本书里有一句话让我记忆深刻，是美国广告大师詹姆斯·韦伯杨说的。他说，什么是创意？创意的第一原则就是旧元素的新组合。大家会不会觉得茅塞顿开？连这样一个需要极度的创意的行业，却说创意就是旧元素的新组合。我们冷静下来想想，作为投资交易这行，是不是总应该比广告更理性一点？我们是不是也能够应用这样的思维模型，使我们不会总是这样殚精竭虑，日以继夜思考到底怎么投资和交易？我再换一个例子，如果你要到罗马去，你从来没去过，你也不知道怎么走，你应该怎么做？其实这个问题很简单，但是很多人就是这么简单的问题，可能都觉得无法去迈开第一步。解决这个问题的方法，就是找到一个去过罗马的人，他会告诉你怎么走，是坐火车还是坐汽车，是坐飞机还是坐轮船，要多少时间，经过多少地方，要准备些什么东西，这不就完了吗？所以难道投资交易就不能这么做吗？再举个例子，你走进一个古罗马角斗场，你必须6个月后与99个角斗士一一搏杀，你要在这99个人当中排名在前10位，那么我问你，你应该怎么做？道理很简单，你找到在之前一直胜利的那几个人去学习，不就完了？回答刚才的问题，投资交易更接近于科学。我要告诉你，你走这条路并不孤单。请看海归交易之父是怎么走的。在短短2个星期的培训中，丹尼斯和埃克哈特向海归们介绍了很多科学的研究方法。这些方法不仅构成了他们2个独有的交易风格的结构基础，而且还是他们在高中时所树立的一些论点的根基所在。事实上，这些方法同样也是伟大的哲学家休谟和洛克建立的理论所赖以成立的基础。我们还是要走在相对科学的道路上。如果说我们认为投资交易更偏向于科学，那么好问的人就会提问，休谟说了，明天不可知。因为你再怎么归纳他们之间的前后逻辑关系、前后因果关系，都是你主观的把他们联系上的。不信你看看，就算你看到10万只天鹅是白的，只要发现一只天鹅是黑的，那么你的理论就没用了。那么怎么办？确实，人的理性是有限的，没有一个人是全知全能的上帝。但是我要回答的是，科学本来就不是绝对真理，它只是无限的接近真理。所以科学的特征之一就是可以证伪。尽管未来不可知，尽管你再怎么归纳，也无法穷尽所有的可能，但是我们除了科学这条被证明可行的一条路，我们还能选择哪条路？当然还是要走在相对科学的道路上。而对于未来的不可知，我们只要做好风险的更多对应就行。如果焦虑于明天不可知，你将永远不会行动，也不相信任何的现有的方法，把风险更多的考虑
你别无选择。比方说把回撤率乘以2，除此之外，对未来应该少去焦虑，更不要对数据过度拟合，为了去预测未来。你用科学的方法来解决交易的问题，相对有据可循，有章可循，相对比较稳妥。我们说一下基本的科学的流程，它的2大板块，一个叫归纳，第二个叫演绎。在定律和理论之前，是用归纳来找出定律和理论。当你找出了定律和理论，接下来就是去演绎。什么叫演绎？就是大前提、小前提，然后结论。举个例子，所有的人都会死，这是大前提。小前提是你看到了苏格拉底是人，那么我们就推出一个结论，苏格拉底会死。你的交易的执行当中应该是怎么做呢？你的交易的执行就必须有一个大前提，就叫策略。有了这个大前提之后，你见到了你的小前提，那么你就去执行，义无反顾的执行，而不是去焦虑，或者去选择，或是在犹豫当中。我们以达瓦斯的箱体突破策略来举个例子，如果所有的前提条件都满足，它已经进入了一个新的箱体，那么如果箱体的上沿突破，我们就买进，这就是大前提。小前提就是我们递交一个箱体突破自动进场单，当这个箱体突破了，那么就是小前提成立了，我们就必然买进，这样你就把执行这个问题解决了。如果你在执行上还要去想你的策略到底是用什么策略，你基本上100%你的交易会失败。职业的交易者都是一根筋，都是把这个交易的策略简化，执行义无反顾，并且坚决，不会那样犹豫不决。他们愿意为交易承担该有的损失。往往犹豫不决的人特别想找到一个完美的进场点，世界上没有完美的进场点，这实际上是一种赌徒心态。如果你把执行的问题解决了，简化你的一些过度焦虑，把执行交给机器，交给软件，那么剩下的时间你就可以花在归纳上。科学就是2步，一步归纳，一步演绎。如果演绎这方面你已经下定了决心，把它修正到一个合理的状态，也就是用演绎法，用软件去执行，那么剩下的就是归纳。如果你知道什么是归纳，你就明白了。所谓的归纳就是有统计学意义上的一些结论，在过去的数据上去总结出有统计学意义的结论，不是1天，也不是1分钟，不是最近，是很长时间。我们再重新回头看一下我们的主题，投资交易该如何思考。其实应该更好的、更完美的、更贴近主题的一个问题就是，投资交易如何能稳定的长期赚钱，10年以上的赚钱。那么这个问题就比较有可能导致我们能够找到那些符合这个条件的一些策略。大家如果把这个图能看明白，你就大致上会把投资交易的一些整体的方法和思考方式搞明白。通常我们在思考什么的时候，也应该要借助一些模型，而不是天马行空。交易如果天马行空，那么最后的结果一般都不会遂你的愿，只会一团糟。这是最后一个板块。我刚才说了，你把执行考虑到位了，剩下的就是考虑如何归纳出策略来。而归纳策略，我们也可以用一些思维模型。比方说我们广告行业说的创意就是旧元素的新组合，那么投资交易也可以拿过去的策略来作为一个基础，来形成你的略微调的策略，这是完全可行的。如果你完全脱开前人成功的肩膀，你排除了这个，你基本上会花费太多的时间和精力，太多的金钱，也不一定能找到那个方向。所以你要缩小你的思考范围，这比较重要，要简化你的思考范围。你不用去想那些什么分析行情、分析这、分析那、分析心理，你最后变成了一个分析家，而不是直截了当的聚焦在交易如何成功上。你不要变成一个分析高手，说的头头是道，但交易的时候荒腔走板、方寸大乱，这个你要避免。人的一生只有3天，昨天、今天和明天。昨天我不思考明天会怎样，因为明天不可知，我只要做好风险的防范就够了，这样我的焦虑就没有了，就会有更多的精力。我只是聚焦于从过去归纳出能够赚钱的规律，在昨天我要做的事情就是这些，
到了今天，到了当下，如果我有赚钱的策略，我要做的就是100%的执行策略，而不是通过做实际的交易去重新寻找策略，更不是盲无目的的去交易，这样你大致是不成功的。所以如果你没有找到赚钱的策略，在行情面前，你要么就是研究，要么就走开，把你的交易软件关掉，这样你会让你避免损失。做一些临时起意的交易往往是失败的，往往是没有意义的。你可能连跟随趋势的那种坚定性都没有，你必须要有跟随趋势的方法，那些方法经典策略里都有。如果你没有研究透，就没有坚定的决心，你就不会去做，往往这就是初学者常犯的错误，这样不会成功。明天做什么？如果你没有策略，还是寻找策略，那么你明天是不是要专门来分析昨天，也就是今天当下的事情？我劝你不要这样做，因为没有统计学意义。如果你明天觉得今天当下的走势有一些可能有交易的机会，你把它做个记号，把它记录下来。你可以大胆假设，但研究要小心的求证。在未来的研究当中，如果你有更好的辅助研究的一些工具，当然最好，比方说 Excel， 比方说程序化软件 MultiCharts， 你可以用它来做研究，去推导出来，归纳出到底你所有的这些想象，你的大胆假设是不是在实际的交易当中，实际的测试当中能够通过，能够有正向期望值，这比较重要。另外，我们要在任何的时候都应该避免信息超载，特别是执行的时候。你如果在面对行情有10个8个这样的条件，你还具备了一些分析师的某种特质，你就会变得犹豫不决。虽然在分析行情时滔滔不绝，但你在面对行情时，可能就走不进一个非常冷静的状态，因为你不停地在训练那种想象力，你的前后的逻辑，你的这个前因后果，你总是天真的把它归纳起来。其实大部分的前因和后果都是你主观的联系，劝你不要沉迷其中。你通常不会因为直觉去找到那些具有统计学意义的结果。你要归纳，不是归纳一天，你是要归纳很长时间。所以为什么如果你没有好的工具，你成为成功交易者的道路就会很长？因为通过直觉很难搜选出或者总结出具有统计学意义的稳定的策略。这就是我要告诉大家的。拜拜。